微笑讲客语，咪咪笑讲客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徐薇，欢迎再度收看《微笑讲客语》，咪咪笑讲客家。唐爱公的客家做第一眼，还真给你客家字体，就知道我是真正的客家人吧。今天我们要讲的呢，是跟921当时大地震的事情有关哦。可能对于这个恐怖事情，大家记忆犹新吧。它损害的范围呢，包括像台中、东势、南投埔里、国姓乡、中寮这些地方，几乎都是客家庄呢。所以我们要来谈谈灾害的客家话怎么说呢？首先，台风呢，在客家话呢叫做风财，风财。像闽南语呢是叫做风台，我记得是安尼讲对不？风台。可是呢，国语是用台风，是反过来的，而客家话呢就叫做风财。这么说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后面那个财就是灾害的灾的意思，风带来的灾害。再来，我们讲地震，地震呢客家话呢叫做 earthquake。earthquake 是英语，我要说的是客家话哦，叫做踢筒。踢筒就是大地在动，就是大地在动，筒就是动的意思。水灾咯，或淹水咯，客家话叫做大水。古人说3年水流东，3年水流西，也有世事难料、沧海桑田的意思。所以呢，水灾喽，做大水喽。客家话是说做太水耶哦，做太水，做大水。周太水，再来念一次来，周太水，不对哈。当我们讲这句话的时候，不能像我这样脸上笑嘻嘻的，应该说哦，周太水哦，嘎嘎走哦，嘎嘎走，快快走。客家话说的走啊，有跑的意思，嘎嘎走，快逃哦。有时候呢，我们会看到媒体报道说哪里有森林大火了。森林大火呢，客家话说的是火烧山。火就是火，烧就是烧的意思。火烧山就是客家话的火烧山。客家话有一个俚语很好玩，叫做火烧猪头，火烧猪头，这不是骂人的话哦。哎呦，你用火烧猪头呢，按熟面熟面，就是把猪头烧熟了，这么熟的脸啊，意思就是看起来很眼熟，很 familiar， 很面熟的意思咯。火烧猪头，我是徐薇，下回再学其他客家话咯。按字 say 再见。行政院客家委员会策划。